万人的印象故是当将地南在弯月益山阴吹小虎，王昌龄。当将地南在弯月益山阴吹小虎，作者王昌龄。歌舞南在时，开为月初土。清辉淡水木，艳阳在窗户。两盏几迎雨，点点变金鼓。美人千江畔，时也月阴曲。千里寄如何？微风吹南渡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